家好，我是小新，我现在正处于白洋淀站，今年是雄安新区设立7周年，大家一定很好奇，正在拔节生长的雄安新区现在长啥样呢？一起跟着小新的镜头来看看吧。这就是今天咱们这趟旅行的主要交通工具，雄安旅游一线。从站牌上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条线路串联着12个站点，大家可以在任意一站免费乘坐，也可以在雄安行 APP 上查询旅游公交车实时位置。从头到尾坐完这趟公交呢，需要2个小时，所以今天呢，咱们就玩几把，用摇骰子的形式来决定咱们的前进战术。咱们摇到了1，所以咱们今天的第一站就是月容公园中院。车已经到了，我们一起上车吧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到达了今天的第一站，月容公园站。月容公园是雄安第一个大型城市综合公园，南北长3.2公里，分为北院、中院、南院3个部分，承担着生态、涵养、观光、游戏、健身运动、文化艺术、园林科普等综合功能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达了这个公园的基本上算是一个最高点，安和塔。通过镜头大家也可以看到，这里的整体设计风格呢，是以传统的园林文化为核心，融合了南北园林的精粹。刚才我们已经在这个月容公园中院大概转了30分钟，所以呢，咱们现在就是去下一站。那我们下一站去哪儿呢？再来摇一次吧。我们摇到了3，第三站是南文营公交站。南文营公交站2020年11月1日开始运营。那这里也是雄安新区首条智能网联公交901路的起始站，可以在这里下车体验高级别自动驾驶公交车。但是呢，咱这次来不是坐公交的，来吃饭的，因为到饭点了，现在就到了我们的干饭地点——南文营社区食堂。可以看到，咱们这个是食堂的1楼，有炒菜、米饭，还有驴肉火烧以及早餐的供应。目前，我们南文营社区食堂已经为1300多个老人注册了会员，就是这些老人到我们食堂来吃饭，刷个脸就可以用餐了，然后根据不同的年龄来打不同的折扣。可以看到这里面的菜，荤的素的还都是挺多的，简简单单2个菜，咱们开动尝两口。味道还是，挺不错的。吃饱了也喝足了，咱们下一步就是坐上公交稍微休息一下，直奔终点站雄安站。现在呢，我们已经到达了雄安旅游一线的终点站雄安站，这里是新区首个大型公共交通基础设施建设和运营项目，总建筑面积47.52万平方米，创造性的实现交通一体化与站城一体化。未来雄安站将成为京港台高铁、京昆高铁、京雄城际铁路、京雄城际铁路和京雄快线 R1 线的交汇枢纽。雄安站以新区水文化为设计灵感，椭圆形的屋盖轮廓如清泉源头，似一瓣青莲上的露珠。这一路走来，从公交车的窗户向外看，可以深切地感受到雄安新区这7年来的变化，从月容公园、雄安郊野公园的花花草草，再到雄安史家胡同小学，再到很多建设中的中四头央企总部，以及北京林业大学等4所书写高校的雄安校区，一个妙不可言、心向往之的未来之城正在向我们缓缓走来。这么近，那么美，周末到河北，欢迎你跟我一起来乘坐免费公交，畅游未来之城。